大冰箱卡特这夸张的训练容量，自己都没练吐，把旁边的人看力竭，直接疯狂呕吐。不会吧，大哥，这么夸张？怀孕了？今天我们来看一下卡特2011年的胸肌训练。熟悉这小冰箱的都知道，他每次都要在练胸之前加上小腿训练。第一个动作摇摇车，俗称坐姿体踵啊，重量目测是100公斤。隐隐约约的就能看到这家伙的钻石小腿。这个动作一共做了2组，每组15次。第二个动作站姿体踵，经典的2次发力，重量用的也不轻。这小腿啊是真的很漂亮，见者有份，长到你身上。同样做2组，每组15次。接下来开始练胸，器械的上斜分动式推胸，每边4个20公斤的片，也就是单手80公斤。头发乱的像一堆杂草，痛苦面具完全焊到脸上，感觉失去了年轻时候的激情。一共做了3组，每组8到10次。